这个活动哈，下雨天大家还蛮来这边，真是非常辛苦，也非常谢谢你们。希望你们等下表演可以看得开心。手工之外，有订塑料啊，有保鲜膜，
松面胶，最厉害是用那个松面胶做了一整套的和服，然后还是三层的，然后加裤子。好，我不知道我那时候到底怎么出来的。对，真的很厉害。对，这因为放太久，松面胶都黄掉了，所以就也只能丢掉，应该也没有人会想要啊。对对对对。就是像我做衣服的时候也是，就是缝纫机啊，那个